家好，这一节来学这一款青海波儿童帽子。这个尺寸是儿童通用款式，穿红衣服的小孩是1岁半，封面款是5岁小孩。这个花型的弹力比较大，如果是成人款，增加一个花，这里是1、2、3、4，第五个花紧针，成人款可以织6个花，第七个花紧针。图解这样看比较乱，视频中大家根据花样的纹理来织，速度会比较快，也不会出错。帽边没有拉伸尺寸时是38厘米，用11号的针，3.0毫米。帽身用10号针，3.25的半针，一共是5组花样，高度是16厘米，起的是120针，用的是看起球的羊毛线50克，先用3.0毫米11号针。起120针，绕线织一针，线头在后面时从后面入针，穿入的是2个线头的中间，绕线织一针，挂上来。线在前面时从前面入针，我起好了120针，是这样一对一对的，然后是圈起来织，我用的是环形针，把它翻过来。在织的时候一定要把针目弄在一条线上，给它弄平。我们来看，靠前面像一个辫子的是下针，靠后有一条横线的是上针，这里的第一针是一个下针，我们就织下针，我们要把它编成双螺纹，一针下针，然后这里是一针上针，把这两针交换一下位置，先织这针下针，接着两针上针，这里一针下针，然后再织这边的这针下针，再把它交换过来。就这样把这一圈织完，才织的是第一行，我们用一个记号扣卡在起针行，接着开始织第二行，所有的下针都是织扭下针，这条线没有关系，织几行以后就看不见了，从侧边入针，上针正常织上针，有一条这种横线的称为上针，下针织扭下针，这一行全部都是这样织。来看第三行，下针还是织扭下针，上针还是织上针，
这样重复一共织十行的双轮纹。这里的十行螺纹针从记号扣的上面数，一个辫子就是一行，包括针上挂着的一行。接着换 3.25 毫米的半针开始织花样。视频中的图解，每一行开头的地方都不用织那一针的上针，直接从加针开始，在针上绕一下，加一针，右并一，这一针加针把线拉紧一点，这里就加了一针，接着这里是上针，上针，扭针，上针，扭针，这里一共十针，十针一组花样，完成后从这里又开始加一针，线放在前面，然后右并一，接着后面的和之前一样，上针，扭针，上针，扭针，就这样一共还是织十针。十针完成后又重复，就这样一直重复。来看第二组花样，这样看，上一次加针的后面这针是下针，这边如果是上针时，这里绕线需要两次，绕上来再绕一圈。这一针织扭上针，线绕下来，紧针一直都是这一针，上一次可以看见这里套着一个线头，还是这针来解。紧针后面是下针，你就织下针，是上针就织上针。第二组花样和之前相同，绕线两次，织一针扭上针，这里右并一，就这样重复。来看第三行的花样，加针后面的这一针是扭上针，那我们加出来的这一针就是织扭下针，织扭下针的时候不需要绕线两次，线放在针的前面就行，从这里织一针扭下针，上针，这一针并针，并针的这一针一直都是这一针，后面是上针你就织上针，是下针你就织下针，这个花样的并针和加针一直都是这两个方法来回重复。第二组花样，线绕上来加一针，扭下针，上针，还是这一针并针，后面再重复。第四组花样，加针的后面这针是下针，这针就织上针，
织上针时，这里需要绕线两次加针。加出来的针目同样是一针留下针，一针上针，是这样的规律。紧针的这一针一直都是这针和后面的一针重复。这里有一条辫子可以看清楚，紧一针，后面是下针，你就织下针，上针就织上针。第一组的花弦前面的加针就是按照之前的规律重复着织，这里每次往后面紧针，一直紧到加针的前一针，大家就按照这个操作一直这样重复紧针。后面我们再来看第二组花样的编织方法。第一组花样完成，紧针最后一针后面刚好是开头的加针，图解中是这个位置。接着我们又在开始的地方右边一在最后的位置加针，这里是开始的位置，这一针加针和后面一针右边一，后面是一样的，是什么针就织什么针。这里是第九针，上一行最后一针紧针的位置。接着第十针是加一针，加一针接着这里紧针。第二组花还是织到这一针，接着加一针右边一，就这样重复。最后一针织好后在这里加一针。来看第二行，同样还是以这一针为中间右边一，接着后面下针上针，我们是知道这一针同样的和之前相同，加针的后面一针是下针，这一针就织上针，我们就要绕线两次，这一针针留上针，然后这一针是之前紧针的一针，再接着紧。就这样重复。最后的位置绕线两下，织一针扭上针，接着第三行花样依然是开头的位置紧针。知道这一针加针的前面一针加针，这一针是上针，这针要织下针，我们就绕线一下就行，织一针扭下针，一针上针，这就完了。然后这里是第二组花样，开头紧针，
这两个花样就这样一直重复。第二组花样的颈针，这针一直往这边颈针，一直到这边，也就是加针的前面的一针，第二组花样就又完成了。完成以后又是重复我们之前织的，从前面加针后面颈针这一个规律，这两个花样来回重复。儿童的一共是织四组花样，第五组花样我们来颈针。这一个是在第五组花样颈针，这一款我织了六组花样，第七组花样颈针，颈针行也比较简单，和之前是一样的，只需要并针，不需要加针。开始颈针的行数，在颈针的时候，不管花型是织了几个，都是在前面颈针，和之前织花样是一样的，只是把加针省略。我们直接收一针，后面该织什么针就织什么针。知道上一次颈针的这针刚好是第九针，然后不加针，还是第二组花接着颈针。第九针就这样重复，第一圈收掉了12针，接着来看第二圈，和织花样是一样的，还是并针的这一针和后面一针，右边一，现在一组花还有8针，重复并针，就这样一直收针，收至针目上还剩12针。收针完成后还剩12针，留一段线剪掉。我们线是在这个位置往前穿针，把针目全部穿到线上。还是重复，继续再穿一圈。然后把线头拉紧，这里的圈不用拉得特别紧，后面我们还需要做一个圆球在上面。接着来看圆球，用4个手指绕线，一共绕60圈，这样是一圈。绕好后断线，另外取一条线取下来，从中间用这条线从中间把线剪开，剪开以后我们用梳子把这些梳开，
绒球做好后，用这根线把它缝在这个位置。缝的时候挑这条线，缠线头的时候在针上这样绕一下就比较牢固。这款帽子就完成了，这款织的长一点，如果小一点的孩子戴，可以这样翻过来。年龄大了以后，帽子短了，就可以翻下来这样戴。